女驾驶卡在车内，救护人员已破坏剪拆掉车门。车上两人被救出，但女驾驶伤势严重，紧急送医抢救，但最后伤重不治。她所开的白色轿车被高速追撞后，整整滑行52公尺，又坠入边坡。我发简讯给她说，请她回来好一起用晚餐。她说晚上要去加班，有跟客户已经有约了。10点多就接到那个她的朋友就打电话过来说，人已经送到医院了。这顿晚餐，丈夫迟迟等不到太太回家。51岁杨姓妇人是一名保险员，上个星期她还发起公益活动，亲自操刀帮老人家剪头发，服务26年，还开心地披上红缎带，当上10万店长盟主。当天她到苗栗找客户商讨保险，两人将车子停在路旁研究，没有想到却遭后方24岁吴姓男子酒驾高速撞上。对方事后在脸书po文说会汲取教训，但家属说第一时间到场，对方态度可不是如此，很嚣张了，说什么要怎么告都没关系了，反正最多被关而已了，关几年他出来还是一样啊，车子照开了，酒照喝了。酒驾男子酒测值0.86，脸书po文几乎每一篇都和喝酒有关。他向警方声称，当天与同事聚餐，当时是要回家还是续拖，他根本醉到想不起来。可恶酒驾撞死女保险员，更让一个家庭从此破碎。谢鹏志、明晨思源，台中苗栗报道。